关关雎鸠，在河之洲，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。若有幸得你垂怜，愿放下所有，倾国一笔。从你踏浪而来的那一刻开始，我便怦然心动，送三今生，白首同心，永不离弃。想不到这种微不足道的婚事，竟然入了天子之眼。好好的一盘棋，都让沈庙给搅了。这好戏才刚要开始。你为了自己一己私心，就要叫我们全家人都卷入其中吗？师父，在你心中便不会再有我的位置。放过我，也放过你自己。等一切结束以后，我们重新开始。